这十年还好，就是你在很努力的做自己喜欢做的事情，才会有得到今天自己想要得到的一些东西。都是勇敢的，你额头的伤口，你的不同，你犯的错，都不必隐藏。你破旧的玩偶，你的面具，你的自我。他们说要带着光驯服每一头怪兽。啊，冰岩，现在演了很多戏，在当时真的是我是第一次听到你的名字。我叫袁冰岩，身高1米67，体重45公斤，毕业于上海戏剧学院。人只有不完美，值得歌颂。谁说污泥满身的不算英雄？爱你孤身走暗巷，爱你不跪的模样，爱你对峙过绝望，不肯哭一场，爱你破烂的衣裳，却敢独立的强。努力的印象各方面都很，就倾注的情感比很多。光里的才算英雄。他们说 Hello 大家好，我是袁冰岩，在戏中饰演的是楚玄机。吩咐琉璃路可以走出国门为国际争光，我很感恩。不可乘风，你一样骄傲着那种孤勇。谁说对于平凡的不算英雄？落子无果，在决定之后，我就没有想过要放弃。谁说站在光里的才算英雄？我是党员，我来试药。但从那一刻起，其实自己心里有一个更加坚定的信念，是希望自己可以强大起来，可以有更多的主动权，更多的选择性。因为我觉得自己可以更强大、更坚韧往前冲，一定要做到这样。